啥？过目不忘是一种病，正常人的记忆里有用的记住，没用的忘记，但得了这种病的人，所有的记忆都十分清晰，想起一件事就如同 AR 电影一般沉浸其中，痛苦的记忆会被一遍遍播放，完全被困在了记忆中。这种病被称为超长记忆综合症，但也有好处，就比如现在新闻现场直播，但提词器却突然出现故障，没有提词器主播还播啥？这把导演急得直揪头发，不行咱就让主播念稿子。但反观主播李正勋却泰然自若，对着满是乱码的提词器以 1.2 倍的语速快速准确地播完了新闻。正是这过目不忘的好记性让他成为了全韩国最知名的毒舌主播。但下一个采访对象让他有些挠头，网上一搜，这个炙手可热的大明星吕和娜可真是新闻不断，天天上热搜啊。一个普通的小卡子就他这么随手一带，立马卖断货。他性感妖娆，美得不可方物，自然成了绯闻吸铁石。只是和两个男明星见了个面，第二天全网热门，吕和娜一脚踏两船。但刚睡醒的绯闻女主却一脸的懵，她一点不生气，唯一让她不满的是照片拍得不够美，她这反应快把经纪人何晶给气死了。这时公司前围了一群粉丝，나이번영화대박났나봐팬들이많아졌네。然而却让他失望了，这群粉丝都是来骂他的，粉丝们愤怒地拍着汽车。面对这种场面，要是别的女明星一定会气得哭鼻子，但她却在厕所的镜子上用口红写了个大大的 NO， 然后来张美美的自拍上传到了 SNS 上，不愧为话题女王，澄清帖一发，点赞转发留言如潮水般涌入。当然骂他的人更多，经纪人一再地告诉他不要回应，但千防万防没防住他上厕所。很快这些新闻也被李正勋看到了，这样的女明星可怎么采访呢？悄悄告诉你，大明星吕和娜也有病，她的病是一着急重要的事情全部忘记。就这样一个啥都记得特清楚的毒舌主播，一个想记记不住的超红大明星，两个病号开启了一段美丽的爱情故事。在韩国大咖是怎么欺负小演员的？明明是何娜提前订好的衣服，但又拉觉得好看也穿了一件，并且让何娜赶紧换掉。呆萌的何娜却说，又拉能承认，面无表情地问小助理，是这样吗？小助理昧着良心说，超级适合您啦。没办法，何娜只好去换衣服，谁让咱咖位小呢？但又拉怎么可能就此放过他？本来是一场泼水的戏，在何娜拿起杯子时，又拉一把按住何娜的手，反手一泼，然后再追加个大巴掌。这一巴掌把全剧组都打懵了，又拉这个端茶大师赶紧说，啊呸，净瞎说，就问大家气不气。但何娜却边揉着脸边说，自己演的角色本来就该挨打，这对角色塑造还是有好处的。她这个性格真是娱乐圈的一股清流啊。换好衣服，何娜晚上就要接受采访了，赶紧恶补下关于主播李正勋的资料。视频中李正勋把当红明星又拉耍大牌的事情毫不留情地抖了出来，何娜觉得这个男人好帅呀，这又把经纪人何晶给气着了。不是他帅不帅的事情，是他这么毒舌你能不能应付的事情啊。社长紧张的把救心丸都提前吃上了，大家紧张的要死，但何娜自有缓解紧张的方法，随即给小助理文哲递了个眼神。晚上电视台里，何娜缓解紧张的法宝被文哲送了过来，文哲告诉他是左边这杯，还没等他喝，李正勋过来要和他对台本。初次见面的何娜花痴的说他太帅了，何晶赶紧拽他头发让他闭嘴。现在屋内就剩他们两个人，屋外的何晶紧紧地抓住社长，祈祷何娜千万别闯祸啊。李正勋认真地给何娜讲解采访流程，但何娜的注意力却在她的领带搭配得太难看，提议她换一条。随后拿了杯饮料给李正勋，李正勋喝了一口，里面竟然是酒。没错，酒正是何娜的法宝，但李正勋不能喝酒，他赶紧给自己的医生打去电话，他怕自己控制不了自己，但医生说就一口没多大事儿。然而可不是他想象的那样。李正勋调整好情绪坐在椅子上，何娜问他为什么没换领带，李正勋敷衍地说没合适的，没想到何娜从兜里拿出了一条领带非要让他换上。见他不愿意，何娜做事要自己动手。本来因为喝酒，李正勋对何娜的印象分已经清零了，现在这么一弄基本上就是负分了，但良好的职业素养让李正勋快速进入状态，开始对何娜进行采访。刚才他还温文尔雅，但一开播上来就是一个攻击性很强的问题。他问何娜为什么前几个月很推崇的一个品牌
不久又会对产品表示强烈的不满，而且不止一次，连支持的政党也来回的换。您有什么理由呢？何娜说自己有理由，但又想不起来了。但李正勋却觉得他在找借口。面对他的步步紧逼，何娜说，我没想过那么复杂的理由，就是单纯的有一说一。这句话仿佛是开启李正勋记忆的钥匙，因为已故女友也说过相同的话。关于女友的记忆瞬间涌入大脑，和女友相识的场面，女友跳舞的情景，以及女友去世的时刻，一切都那么真实，他被困在了记忆中。李正勋就这样在现场直播中呆呆地愣住了。何娜看出了他的不对劲儿，赶紧去拍他。还好机智的导演立马切了镜头，不论耳机中导演如何的喊他，他仍目光呆滞地坐在那里。何娜赶紧上前去查看，却被他一把抓住了手，他这才回过了神。李正勋快速地结束了采访，但随后网上一边倒的都在骂何娜，说他心情不好，拍摄中突然走了出来，这都是什么事儿啊？因为大家都太喜欢李正勋了，就把锅扣在了何娜身上。背了黑锅的何娜竟然还想在直播后邀请李正勋一起吃饭，何晶给他了个大白眼儿，这是直播事故，下播就会被领导骂，哪有时间吃饭，还真被何晶给说准了。下播后，李正勋就赶紧来到局长面前负荆请罪，看着满天飞的文件就知道局长有多生气了。金导演也赶紧趁机发火训斥李正勋，但护犊子的局长表示，我的人我可以骂，你不行。还好局长知道李正勋有超长记忆综合症，在李正勋一再保证不会再有下一次的情况下，局长原谅了他。随后他把自己的医生兼好友恩泰叫了过来，吐槽他一句没多大事儿，差点让他丢了饭碗，而且还要写满五页的检讨书，都怪吕和娜那个女人让他喝酒，还有这该死的领带，他再也不想见到何娜了。但牢骚还没发完，局长大人的电话就来了。按照局长的指示，他来到了一个酒吧，没想到又见到了何娜。他这是八字犯何娜吗？但局长在，他也不敢不过去啊。单纯的何娜说，看这无奈的小表情，局长说，因为你何娜被骂得好惨。李正勋才知道因为自己他被骂了，但何娜说他被骂习惯了，不用在意。局长赶紧伸出大拇指，对何娜进行了一番职业吹捧，然后两个人开心地推杯换盏了起来。夹在二人中间的李正勋也只能无聊地左右张望。何娜主动找李正勋说话，而李正勋只是应付了两句。这时局长出去接电话，何娜闲聊地问起了李正勋的初恋，李正勋懒得回答，就说忘记了。何娜说他还记得呢，是巴黎学院的一个男生。李正勋好奇地问，怎么在报道中没提过他学过芭蕾呢？何娜说自己中途受伤放弃了。局长终于回来了，但拿起包却提前走人了。无聊的李正勋拿起旁边水杯一喝，설마또술입니까？没等何娜解释，李正勋是一分钟都不想和这个女人待在一起了。何娜随后追了出来。유아진씨나한테관심있어요？李正勋连珠炮地说，第一次认识的人大半夜的不让人回家，你究竟想干什么？何娜解释只是想亲近下，但李正勋却指责他卑鄙地利用局长把自己硬叫出来，也不问他愿不愿意。何娜的嘴哪能说得过金牌主播？还没解释清楚，妹妹何晶正好赶来打断了对话。随后李正勋打了车扬长而去。何晶说，你这是干啥，大半夜站在路上不怕被拍照？他的嘴又开光了。李正勋一觉醒来就变成了吕何娜的新任绯闻男友。李正勋是一脸的懵，但何娜却和记者说两人正在互生好感的阶段，看来何娜这是要发起进攻了。何娜上次挨了绿茶一巴掌，没想到今天两人又见面了。何娜站起来礼貌地打招呼，又拉以长辈的姿态，嫌弃何娜总是绯闻漫天，让她注意公众形象，其实就是嫉妒何娜。随后又看上了店长手中的衣服，这是品牌方给何娜准备的，又拉一听是何娜的，那必然要抢过来。于是高傲地跟何娜说，你穿我代言的衣服，我就好心地借给你吧。这谁能忍？但何娜却答应了。근데괜찮으시겠어요？뭐가？저요언니거입어도되는데。又拉的脸一下就变绿了。何娜说，衣服您慢慢选，我就先走了。漂亮，对付这种绿茶就不能手软。而另一边的李正勋因为绯闻正被一群记者围堵，好不容易进了办公区，一直看他不顺眼的金导演竟拿着咖啡热情地跟他打招呼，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他随后就被拐进了屋，屋内记者硕贤正在等着他，想要挖点他和何娜的独家新闻，金导演也想顺便吃个瓜。气得李正勋夺门而出，连局长也不放过他，说我就传个饭局，你俩就传出了绯闻，你小子手脚够快的呀。李正勋这才知道自己误会了何娜。天哪，自己昨天对一个女生说了那么难听的话。局长说既然没交往就发个声明反驳呀。但李正勋分析，月黑风高夜，两个人在一起被拍，还有出租车司机作证，人家女方承认了恋情，他却直接否认，大家肯定会认为他是渣男无赖。看着两难的李正勋，局长建议他和何娜当面
面谈谈。很快，李正勋给何娜打去了电话，而何娜正在拍摄，一听是李正勋，何娜嘴角上扬，工作人员给她带上麦克风，何娜也不挂电话，径直走向了会场中间，就在节目现场接起了电话。李正勋一本正经地想约她见一面，而电话那边的主持人和粉丝们彻底疯狂了，节目组这可是占了大便宜，主持人笑得鼻子和眼睛都挤到一块儿去了，但李正勋却是一脸吃翔的表情。자우리영화진씨가이번에부탁드릴게요。说啥？现在李正勋只觉得脑仁疼。한마디만해주세요지금녹화중이에요。李正勋吐出了一口闷气，强忍着说了句응원합니다。晚上，何娜指定了见面地点，正是约会圣地汉江边。李正勋承认昨天误会了何娜，问他和记者乱说是不是在报复他。何娜大方地承认了，就是在报复。저앵커님한테호감엄청많거든요。싫은데요。李正勋告诉他，他是不会接受新的恋情的，因为他还深爱着他的初恋。好吧，恋爱谈不成，那就谈谈现在他俩的关系吧。何娜建议假装情侣，过一阵儿等大家遗忘了再宣布分手。鉴于何娜的电影不会太红，李正勋约定期限为2个星期。何娜被说电影不红，虽然有点伤心，但也愉快地接受了。本以为不会被偷拍的地方，还是出现了狗仔队，两人赶紧开车逃跑。但这时天下起了雪，李正勋立刻觉得视线模糊，再次陷入了回忆中，因为他的初恋就是在一个大雪天摔在了他的车前，那种痛苦的情绪再次淹没了他。痛苦不已的李正勋把车停在路边，让何娜自己回家。何娜却认为他太不尊重人，就因为自己喜欢他就可以这么轻视他。何娜喜欢上他，李正勋也有责任，因为在节目中李正勋的那个孤寂和悲伤的眼神才让何娜喜欢上了他。何娜问他为什么用那种眼神看他，这句话又和初恋说的一模一样。정서연혹시알아요정서연이누군데요女人请医生让她消失，因为她最好的朋友去世了。自此何娜不吃不喝也不睡，就如同空壳一般，晕倒了被救醒，然后反复如此，别人说话她根本听不见，仿佛人随时都能随风消散。直到3个月后她第一次说话了，她想要睡觉，终于有了人应该有的表情。医生觉得这是好事，给她开了安眠药，但没想到她却用攒起的药选择了自杀。好在几星期后何娜痊愈了，她变得活泼乐观有生气，但她却忘记了一切关于好友序言的事情，只有忘记她才能活下去。为了保护她，家人把有关序言的东西全部都藏了起来。李正勋才知道为什么何娜不记得序言的事情，世界上还有一个和她一样因为序言去世伤心至极的人。泰恩把何娜和序言唯一的照片给了李正勋。不久何娜的电影新闻发布会上，记者们终于逮到机会问她关于李正勋的事情，导演告诉他可以不回答，但何娜还是表达了他对李正勋的看法。他觉得李正勋就是他的理想型。采访结束后，导演临走时的咸猪手让妹妹十分不舒服。社长高兴地走进休息室，由于报道中涉及到了国民主播李正勋，何娜的电影预售率达到了排行榜第一名。会长拉住何娜，语重心长地说让她好好发展，晚点结婚。会长这是秒变 CP 粉啊。妹妹何晶建议他延长合约，哎，也是啊。파격변장해볼까。于是何娜给李正勋打去了电话，但她想起了泰恩的话，忘记才是何娜可以活的唯一方法。她没有接电话。直播前导演组们边准备边拿恋情调侃李正勋，不厌其烦的她走出了演播室，给泰恩打去了电话。她问何娜恢复了记忆会怎样，泰恩告诉她会很痛苦，情况会比当初更严重。她问泰恩要忘记才能生存，和她这个永远都不会忘记的人相比较哪个更痛苦呢？泰恩也只能深深地叹口气。而另一边的何娜正在和妹妹讨论着李正勋，说话间李正勋打来了电话，何娜开心地把约会地点定在了咖啡馆，然后兴奋地让何晶帮她选衣服，妹妹替她选了那件银刀鱼的衣服，然后开心地偷笑了起来。但何娜只是用她的选择做了排除法，为的是提高选择速度。两人如约来到咖啡馆，边说话边往2楼走，何娜一个没站稳，李正勋一把扶住了她，要是以前她一定嫌弃地怼何娜一番，但今天小心没有，何娜的心不免小兔乱撞，她拿起饮料喝了两口，皱了下眉。李正勋心领神会，拿起自己的闻了闻。이게여하진씨거같은데요？嗯，这才对嘛。看着窗外美丽的夜景，何娜决定自拍几张。她摆好 pose， 特意把李正勋框了进来。回来后李正勋问他怎么这么喜欢拍照，你是艺人天天不都在拍吗？何娜说自己记忆力不好，有照片就不会忘记了。李正勋这时真的有些心疼眼前这个姑娘了。这时何娜才想起来延长情侣的事情，何娜以为他会不高兴，忐忑地看着他，但李正勋却很痛快地说그래요
하진씨가원하는대로해요他突然这样让何娜觉得很奇怪今天的他格外的亲切温柔但李仲勋却用温柔的眼神看着他说出了冰冷的话앞으로이렇게연락하고만나는일人红是非多大明星回个家还被偷拍看着满桌子的照片要是记者偷拍也无所谓但他却拿出刻刀猛划李正勋的脸转天还没恋爱就被分手的何娜呆坐在床上刷手机何晶一把抢过手机让他赶紧干活何晶翻看了下手机随手把手机扔在床上但他却没看见这条留言何娜是我的只有我能拥有你而这边的何娜绑好头发围裙打好蝴蝶结纤纤玉手戴好手套拿起鸡蛋先对他死亡凝视咔嚓哗啦咔嚓哗啦社长疑惑地说何娜还会做饭何晶麻木地吐槽不是不会是白痴连方便面都会煮得超级难吃但何娜却打算在粉丝见面会上送大家便当经过9981分钟后终于做出了一份便当很快来到了粉丝见面会可爱的小朋友为何娜的颜值所着迷坚决不肯离开而后面还有那么多粉丝在等待何娜打算给小女孩一份礼物哄哄她妹妹却问她确定要送拿着便当不撒手她抢过便当献宝一般送给了小女孩但小女孩却皱着眉劳累了半天的何娜刚回到公司又看见一群粉丝堵在门口언니나몰래또뭐사고친거있지나진짜아무것도한거없는데粉丝们瞬间包围汽车对着汽车一阵猛拍不过喊的却是예뻐요反观上一次这真是人气大翻盘呀和李正勋的恋情让大家瞬间路转粉而李正勋一进办公室办公桌上堆着满满的礼物这只是一部分还有更多李正勋却嫌弃的都丢给了小赵而且还在否认恋情小赵说你招了吧新闻上是他和何娜在汉江边会面的照片李正勋真是要烦死了但更烦人的金导演又甩给他了一个文件夹打开一看这次采访的对象是何娜电影的导演唉李正勋头又大了他赶紧找到局长让局长换个人采访李正勋不想再被提起恋情的事情但这正是局长想要的被关注就是有热度新闻也是要有收视率的官大一级压死人领导说啥就是啥呗局长说现在的你可配不上何娜了这话说的李正勋不愿意了早先你还说何娜风评不好呢局长又问他看过何娜的电影没电影真的很好看得他都不禁潸然泪下这引起了李正勋的好奇心画面一转医生泰恩这边回到了父亲的家看着同父异母的妹妹和父亲一起开心地看着手机他觉得自己就像个局外人活泼的妹妹赶紧跟泰恩打招呼席间妹妹说她也喜欢过李正勋泰恩说你怎么不早说我可以当红娘呀但父亲却一脸不高兴地说李正勋不可以他是个病人原来父亲程赫也是一名医生他已经监测李正勋25年了一直在研究超长记忆综合症让泰恩和李正勋保持距离而李正勋这时正坐在电影院中看着何娜的电影听着小迷妹说着他们的八卦无奈地笑了笑电影中何娜的一段自白都없이这时李正勋仿佛能对何娜的痛苦感同身受了他坐在电影院里久久的才平复了情绪但一出门却被一群女学生围住了两个女生上前一扑把他夹在中间李正勋还没反应过来怎么回事小女生们已经撒欢的跑走了随后刷手机的何娜猛然坐起李正勋深夜去看了他的电影这是发出什么信号了吗他兴奋地冲进了何晶的房间逼着何晶看手机他自以为是地分析了一番李正勋现在的心境但迷糊的何晶现在只想睡觉何娜最后总结李正勋是想他了你妈的吧너도그렇게생각하지为了睡觉何晶也不知道自己说了啥等他一觉醒来高跟鞋扔得满地房间被弄得杂乱不堪何晶也只能对着小熊来套组合拳发泄自己心中的怒火而这些的作俑者正从豪车上下来自带滤镜光环然后拦住了李正勋何娜要和他谈谈李正勋本不想搭理何娜但看见渐渐靠近的八卦大王金导演吓得他主动钻进了车里两人又来到了上次的咖啡馆그래서제가기회를다시드리려고해요제발오해좀하지말아요此时我们的女明星尴尬的能抠出一座哈尔的移动城堡来但何娜接着问她这段时间有没有想过她李正勋无奈地说我是不会随便忘记一个人的但会错意的何娜却高兴了起来何娜说她真的想和他发展下去所以才误会了他也许李正勋也需要时间来确认自己的心意但请不要刻意回避他我可是知道你的家在哪儿哟李正勋被他逗笑了自此两人别过不久李正勋被局长强行带到了颁奖
葬典礼上，没想到何娜也来到了现场，穿着一袭红色礼服优雅地走了下来。局长带着李正勋上前打招呼，何娜得知李正勋的节目得了奖，但很遗憾他不能给他颁奖。很快典礼开始了，李正勋发表了官方的获奖感言，但主持人笑着说，主播某人也在场呢，你不想说点什么？记者们也是心有灵犀，所有的镜头都指向了何娜。李正勋盯着他的背影，发自内心地说道，不用了，米达。这么真诚的祝福让何娜觉得自己看上的男人真不错。回到家中的何娜一遍遍地看着李正勋的视频，她用她那超高的智商分析出李正勋一定是在欲擒故纵。哎呀，怎么也想不明白，不如去看场电影吧。走出家门先自拍几张，但远处一个黑衣人却在偷拍她。浑然不知的何娜坐上了车，黑衣人慢慢向她靠近。另一边，小赵拿着李正勋的信开心地磕着 CP， 随手拿出一个信封，里面的东西让他瞬间变了脸。等李正勋一下播，赶紧拿给他看，里面的照片让李正勋十分震惊，这让他想起了一个房间，那里面挂满了序言的照片，画面中有他都会被划掉，还有婚纱和巨大的画像，这作案手法太相似了。他赶紧拿出手机，发现了何娜去看电影的信息，于是就给何晶打去电话，发现他们不在一起。李正勋和他说了照片的事情，他根据何娜的短信分析出他可能去的电影院，一路飙车赶了过去。在途中他不断地拨打何娜的电话，但却一直无人接听。这个男人真变态，序言好心地帮他捡钢镚，他却迷恋上了序言，屋子里挂满了偷拍他的照片，还是他男朋友为仇人，把照片上所有李正勋的脸都刮花，屋子里不停地播放他们相遇的视频，最后竟绑架了序言，得不到你就毁掉，然后把序言从楼上推了下来，序言就这样去世了。今天李正勋又收到这样的照片，这让他脊背发寒，他生怕何娜也遇到危险，开车到处寻找他，终于在路边看到了何娜正被几个男人纠缠，这怎么可以？李正勋下了车，不顾危险，在疾驰的车流中穿行，直冲着何娜跑了过去，一把推开男人，把何娜紧紧地抱入怀中。왜그래요？啥？何娜被弄得一脸懵，但旁边男人不愿意了，你是谁啊？突然冲了过来。그러는당신들은뭡니까？另一个人认出了李正勋。여진씨남자친구잖아맞아맞습니다남자친구李正勋问他们为什么纠缠何娜，原来是何娜把人家的车给撞了，见到大明星也不管车了，他们互相拉扯是在准备拍照。解释清楚后，何娜看着满是未接电话的手机说，你还是很担心我的嘛。李正勋不自在的赶紧解释，这么晚出来还不回电话，谁都会关心的。何娜嘴上说着不会误会的，但却甜在了心里。李正勋嘱咐他一定要小心周围的人。很快何晶来了。참도착하면문자드릴게요연락줘요啥？让他联系？这是要峰回路转了吗？回家后他向何晶炫耀，李正勋说是他男朋友了，但他却不知道刚才大家有多担心。李正勋打电话给何晶，让他引起重视，两人决定这件事情先瞒着何娜。李正勋还是不放心，连夜比对了网上的所有照片，第二天又亲自到拍照的地方寻找线索，但却一无所获。而刚睡醒的何娜扛着镜枕一出门，发现周围出现了很多保镖。何晶告诉他，现在他太红了，需要保镖了。回到公司，社长给了他一大摞的剧本，让他专心选剧本，顺便告诉他签名会已经取消。何娜还觉得有点可惜，但社长却突然接到电话，对方问何娜是耍大牌吗？突然取消签名会，何娜察觉出了不对劲儿。何晶被逼无奈才说出了实情，但何娜反而更担心李正勋的安全，让他千万要小心，这让李正勋心中一暖。局长召唤李正勋赶紧来办公室，但却看到池导演在给局长拍照。局长见李正勋来了，让导演先去准备，随后就提醒李正勋，他觉得导演很奇怪，总是在试探他的口风，打探何娜和李正勋的恋情，导演貌似也喜欢何娜，这也引起了李正勋的怀疑。在采访后，导演又邀请他去吃饭，没想到一开门何娜也在。导演眯着桃花眼笑着说，你们不是情侣吗？怎么都不通个气儿？李正勋冷冷地看着他，导演又让李正勋喝酒，硬是给他倒上了酒。见他真要喝，何娜一下子抢了过去，一口喝了下去，护肤狂魔非何娜莫属。这下导演就更酸了，李正勋以水代酒。되게재미없는사람아닌데
앵커님되게재밌어요导演的陈年醋坛子彻底踢碎，见酒没有了，大声喊着服务员，扭头一看，这边两人正低头密语，这下子酒劲直上头，醉得哇哇吐。借此时机，李正勋开始翻起了导演的包，让何娜去放风。他怀疑导演可能是偷拍者，但什么也没查到，导演晃晃悠悠的回来了。何娜赶紧往回跑，坐得急，倒在了李正勋的怀里，这让回来的导演正好看见，看导演喝多了。何娜和李正勋想先走，但导演却抓住何娜的手，还要继续喝。李正勋铁爪一掰导演的胳膊，把导演推在了地上。哇哦，男友力爆棚啊。最后何晶把导演送回家，李正勋把何娜送到了家门口，但他们不知道一个黑衣人已经悄悄地潜入了何娜的家。他好像对这里很熟悉，径直来到了何娜的房间。他抚摸着何娜的床，又摸了摸小熊，仿佛十分羡慕他。这时李正勋送何娜回来了，男人见状赶紧跑了。何娜告诉李正勋，他总觉得自己不正常，脑中会出现不记得的事情，而且李正勋明明不喜欢他，为什么这么关心他？在那些他不记得的日子里，有没有李正勋？제가하진씨를걱정하는건실은비슷한일로사고를당한친구가있었거든요刚好文哲来了，是何晶让他过来陪何娜。这时一个声音暴露了黑衣人，李正勋立刻追了过去，小样的，你这个偷窥狂，非要抓住你不可。黑衣人前面跑，李正勋后面紧追不舍。而别墅中的何娜担心李正勋，让文哲出去帮助他。与此同时，正在慌不择路逃跑的黑衣人被李正勋逮了个正着，他使劲一扑，撞倒了黑衣人，揪住他就要来套组合拳，那人赶紧摘下口罩求饶，原来是嫖妓者。文哲这时也赶了过来，看着这个嬉皮笑脸的家伙，李正勋抢过相机，拿走了内存卡，并警告他再出现在他的面前有他好看。等在家中的何娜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突然听到了关门声，他走上楼，看到窗户开着，而且明信片也掉了一地，这明显是有人来过，但他并没有多想。此时文哲回来了，跟他说了情况，他随后冲出门外来找李正勋。何娜说，要是真的坏人你能应对吗？什么被质疑实力？李正勋还有点不高兴，그런건아니고，他真的被这个善良的姑娘又暖到了。第二天，小赵幸灾乐祸地说，那个姓朴的被前辈送进了警局。李正勋问他对朴记者了解吗？小赵介绍这个朴姓家伙是个喜欢偷窥艺人隐私的人，还会藏进别人家里，甚至还藏到过厕所里，可是每次被抓都会被放出来，因为他会拿那些照片要挟别人。随后小赵给了他两份调查资料，一份是朴记者，另一份竟是文哲。근데그두사람，另一边何娜激动的要起飞了，因为她拿到了黄作家的剧本，还是主角，演的还是新闻主播，太巧了吧。会长说，近水楼台先得月，体验生活完全可以请李正勋帮忙啊，但真的可以吗？李正勋这时刚刚回到了妈妈家，妈妈还嘲笑两个小伙子怎么变老了呢。妈妈开心的抱了抱儿子。饭桌上大龄青年必受一大酷刑，催婚又开始了。这时何娜打来了电话，上来就问有没有什么要拜托他的，这一看就是有求于他呀。지금은말못해요，그래요，一个敢求，一个敢答应，我服了。进屋后，妈妈让他把何娜带来，大家都知道他们在谈恋爱，但李正勋告诉他是假装的，妈妈明显有些失望。局长请李正勋吃了顿鸿门宴，李正勋刚要吃，부탁좀하자，아직안씹었어요。局长想让他和何娜一起给纪录片解说，在局长的一番倒苦水后，李正勋只好答应，于是找到了何娜。何娜正好因为剧本的事情有求于他，又能聊剧本，又能和心仪的男神接触，何娜当即高兴地抱住了李正勋。回到办公室，小赵又拿出了一个信封，又是跟踪他们的照片，同样充满着恶意，最后还写着不要自作多情，何娜是我的。收到两次这样的照片，让他不禁想起了那个痛苦的晚上，一个男人用女友的手机打来电话，李正勋问他是谁，男人笑着说，你别自作多情了，旭言爱的是我。而这时的旭言脚上被铐着脚镣，手上也被手铐铐着，变态男掰着他的手指，非要给他戴上戒指，见旭言不接受，就把旭言带到楼顶，要和他一起殉葬。就在李正勋的车赶到楼下时，旭言就这样离开了，而这个变态却在楼上大喊李正勋，并且还得意的冷笑。李正勋能放过他，很快就找到了他，暴雨般的拳头疯狂的砸在变态男身上，见打不过，变态男捡起玻璃准备自杀，却被赶来的警察给制服了。可是这两次的照片作案手法和变态男太相似，李正勋要去确认下他还在不在警局。还好这个男人还在，那拍照的人又是谁呢？回来和泰恩聊天，泰恩说何娜是艺人，被偷拍很正常，你不要太多疑，
疑了，但李正勋却十分懊悔地说，在8年前，变态男出现在便利店，出现在了咖啡馆，无数次的出现在他们身边，他都没在意。如果那时他多疑一些，就不会失去序言。现在他不能再失去何娜了。晚上，李正勋陪何娜来见编剧和导演，黄作家很兴奋地磕着他们的 CP， 但导演却全程苦瓜脸。作家热情地把菜推向何娜，但李正勋想起序言和他说过何娜吃虾过敏，赶紧提醒了神经大条的何娜。何娜悄悄问他是怎么知道的，不知如何回答的他借口说要去厕所离开了。不久，作家要接电话也出去了，这下导演再也不装了，挖苦何娜是借着有新闻主播的男友才拿到了剧本。在他眼中，何娜一点都不高级，演技更是渣渣，让他有点自知之明，赶紧推了剧本。他们的对话被回来的李正勋听到了，他一进屋，导演就闭上了嘴。很快，作家回来了，导演立马变成了小白兔。李正勋和作家说会好好教何娜，很自信能让她变成像样的主播。나는게캐스팅에영향을끼친건아니죠아嘿，这话说的就是给导演听的。作家十分肯定何娜的演技，路上何娜还是不高兴，要求喝啤酒。李正勋赶紧下车买，吨吨吨喝了一大口，这个大明星也太可爱了。何娜打了个酒嗝，李正勋马上递上了水，但喝了水的何娜竟然下了车。不放心的李正勋跟着晃晃悠悠的何娜和他一起坐在了台阶上。何娜问他是听到了导演的话吧，何娜陷入了自我否定中。감독님은무슨신양아치같은생李正勋劝他不要在意这种人，想拍这部戏就拍呀。不好，醉意朦胧，这个男人还说着这么帅气的话。何娜再也忍不住了，情不自禁地盖了个章。千防万防，家贼难防。文哲发现何娜家装了监控，顿感不妙，赶紧查看电脑，露出了要玩完的表情。他正在思考对策，这时何晶打来了电话，问他监控录到了什么没。文哲谎称监控有问题，什么也没录到，说他会重新设置好的，随后就删除了前面的录像。画面一转，来到了电视台，何娜一行人偶遇李正勋和局长。社长带着吃惊激动的腔调和李正勋握手。근데누구아국장님이세요저희대표님이시고요아유반갑습니다아네앵커님어머님같은분이시구나社长真是社交高手，天儿一下就聊死了。局长甩开他，问何娜怎么来了电视台，原来他们是来体验生活的。局长客气地说有空就可以来啊，咱社长也是实在人，说咱明天就来。局长也只好尴尬地说好。看着他们往外走，李正勋总觉得这个文哲不对劲儿。回到车上，何娜的电话响了，是导演的电话，何晶让他不要接，但他还是接了。来到导演家，导演拿出新写好的剧本邀请何娜出演，但何娜也要演出黄作家的电影，推了剧本。这时导演突然变脸，抓住他的手逼他看。就在两人僵持时，何晶走了进来，这才救了何娜。而导演却发狠地把剧本扔在了何娜的照片上，气得攥紧了拳头。转天何娜来到电视台采风，他伸着脖子偷看李正勋，这么明目张胆的偷看，谁还能不知道啊。李正勋让他坐过来看，于是何娜高兴地坐在了他的身边，瞬间变成好奇宝宝，问这问那，还拿小本本记上。就在学习气氛最为浓烈的时候，旁边睡觉的金导演冒了出来。金导演调侃他们在办公室里亲亲我我谈恋爱，还说新闻里导演最大，李正勋也不算啥，主播也要听他的。他敢这么说自己的男神，在何娜的心里，导演已经等于坏人，赶紧记上。很快报仇的机会就来了，买咖啡时偶遇金导演，导演在电话中还在说李正勋的坏话。何娜悄悄地跟在导演身后大步走过去，卯足了劲，铁砂掌，随后露出了心满意足的笑容。就在导演愤怒地回头时，立马换上了吃惊的表情，说他以为是经纪人，打错了，不愧是我娜姐，演技一流。导演只能吃个哑巴亏，心想着何娜是练过拳击，脑仁嗡嗡的疼，赶紧走开了。这一幕让李正勋和他的妈妈正好看到，妈妈被逗得都合不上嘴，然后邀请他一起去吃饭，两人相处得很好，像小女生一样一起涂护手霜。妈妈告诉李正勋何娜是故意打导演的，侧身还采访了下何娜的打后感。妈妈太喜欢何娜了。다음에뵐땐제가꼭대접할게요그럼그땐진짜비싼걸로먹어야겠다何娜帮妈妈系围巾，妈妈问李正勋好看吗？쟤뭐달라요난다똑같아보이는데哎，要说生儿子没啥用呢。最后三人幸福地拍了一张照片，而这张照片妈妈拿在手中不停地端详，可是却被护士埋怨她这身体状况不能再出去了。不久李正勋在化妆间发现了一个笔记本，里面记录着他爱用圆珠笔，最讨厌金导演，最讨厌问该做什么，把李正勋的生活细节事无巨细地记录了下来。李正勋
把笔记本还给了何娜。何娜问他是生气了吗？李正勋已经知道何娜知道了他的病，他以为何娜在应和他，所以要全部记住。何娜其实是怕忘记关于他的事情，他想抱紧这段记忆。这个女孩谁能不爱呢？下班后在车库中看着一群人围着何娜，原来是文哲请假没人接她，然后李正勋开车送她去医院。车上两人还开心地讨论着妈妈，但到了医院，李正勋好像看到了爸爸，打电话给爸爸但无人接听，于是就跟了上去。没想到来到了殡仪馆，但灵堂中祭奠的竟是自己的妈妈。韩国无良记者有多过分？朴记者看到吊唁的何娜，拿出相机就要拍，但却被机警的何晶给挡住了。这个家伙嬉皮笑脸的走过来，说是拍张照片了，没必要这样严防死守吧。何娜让他赶紧离开，他还在纠缠。小赵上前把他拉了出去，没想到他却以长辈的身份训斥着小赵，一下下打着小赵的头。小赵说你过分了啊，但他却抓住小赵举起巴掌就要打。这时何晶抓住他的手顺势一掰，疼得他直求饶。何晶让他道歉，这才放过了他。另一边，李正勋陷入了无尽的自责中，妈妈知道他什么都不会忘记，所以妈妈决定不给儿子留下痛苦的记忆，在生命的最后时刻强压对儿子的思念，也不让爸爸去找李正勋。他不想让儿子看到自己冰冷的尸体，他想让儿子记忆中的妈妈永远是能给他带来微笑的温暖模样。不久走出殡仪馆的何娜听着女人伤心的哭喊声，脑中出现了一段他参加葬礼的记忆。转天何晶接到了文哲的电话，问他为什么调走他，何晶找了个借口打发了他。何娜好奇地问为什么这样做，何晶告诉他李正勋觉得导演和文哲可能就是跟踪狂，而导演这边已经找到了社长，让何娜参演他的电影，都不等社长拒绝，自己拍板就决定了。社长刚想找理由，导演阴冷地说，采访时就说了下部电影要让何娜演，你一再的拒绝是在打我的脸吗？社长只好答应。这边何娜得知李正勋一直没出家门，于是担心地来到了他的家，怎么拍门都没人答应。就在他紧张的要报警时，李正勋打开了门，然而何娜看到的却是一脸颓废还有酗酒的李正勋。何娜劝他不要自责，妈妈是因为爱他才这样做的。누구든사랑하는사람을잃고나면당신은다잊었잖아그러니까다아는척얘기하지마。于是何娜走出了他的家，他真的不知道自己忘记了什么。晚上何娜的梦中出现了序言，但就是看不清他的脸。何娜被梦惊醒，而在深夜还有一个人在忙着，他把何娜的照片放进蓝色信封，转天监狱中的变态男就收到了信。另一边泰恩说一直找不到李正勋，何娜抛下了工作也跟着一起去找。泰恩怕李正勋做傻事，已经提前在他的手机中安装了追踪软件，而李正勋这时正坐在妈妈坟前思念着妈妈。赶来的何娜看着漫天天飞雪，说雪会给李正勋带来不好的记忆，要快点找到他。正如他所说，李正勋被困在了记忆中，他目光呆着地往前走着，脑中全是妈妈的记忆，大量的记忆涌入，让他头痛欲裂。而这时何娜正好找到了他，最终李正勋晕倒在了他的怀中。把李正勋安顿好后，回到家中的何娜也发起了烧，倒在床上就睡着了。这时一个黑衣人踩着墙头喷黑了摄像头，潜入了他的家。大明星一觉醒来，镜子上写着我一直在你身边，墙上贴满了他的私密照片，用口红写着何娜是我的。这是什么呀？难道是跟踪狂进了窝？没错，昨天夜里黑衣人潜入了何娜的家，他用手轻轻地抚摸着何娜的脸，但吃了感冒药的何娜却毫不知情，然后屋子里就贴满了照片。随后何晶就把早晨发生的事情告诉了小赵，而小赵正好碰见了回来的李正勋，得知何娜这边发生了事情，他飞快地赶到了何娜家，见工人正在维修监控，真是一阵后怕。进屋后的他查看了何娜的房间，先是为那天的醉话道歉，然后就把何娜带到了一处住宅。何娜的家是不能再待了。何晶好奇地问这是谁的家，李正勋说是朋友的，他出国了随便住。但很快何晶发现了主人的照片，怎么觉得这个人很眼熟呢？原来是小赵啊。小赵坐在沙发上，正在为自己仗义借房的事情吹嘘自己求表扬。李正勋这时当然不能吝啬表扬的话，小赵满心欢喜地以为要和李正勋开始快乐的同居生活，却被李正勋的一张卡打发走了。转天李正勋正式回归，当看到这支圆珠笔时，不禁又想起了妈妈。赶来探班的何娜找不到李正勋，四处寻找，终于在天台找到了他。何娜没有上前打扰，而是在他回来时给他加油打气。再次回到直播间的李正勋看到台下的何娜，他又重拾了自信的笑容。直播很成功，两人准备一起离开，哪想到半路上杀出了个程咬金，金导演又冲了出来，破天荒的要请他们喝酒。
而另一边何晶回家拿手机，却听见屋内传出了响声。好家伙，跟宗皇都追到这儿了。何晶慢慢靠近门口，看见那人正在翻找东西。何晶举起雨伞，就是一顿爱的关怀。小赵大喊是我了，但何晶就更生气了。原来一直贼喊捉贼的是你小子呀，雨伞不行直接上手。见何晶举起了拳头，小赵赶紧说这是我家。原来是小赵被分手来消灭回忆的。另一边的何娜和李正勋只能看着喝多的金导演跟老婆撒娇，非让老婆来接他回家。不久他的老婆大人就来了，竟是局长。谁又能想到他俩是一对呢？转天导演给何晶打来电话，拿着何娜的照片正在他家门口呢，强硬的让何娜下班给他打电话。但烦人的还不止导演，这边文哲生气的问社长为什么把他调离何娜，难道是何娜怀疑他是跟踪狂？社长忙说不是的，这可把文哲气坏了，大喊不是我。但转过头表情却耐人寻味。画面一转，李正勋驾车上班，一上路就发现有人跟踪他，他变道，后车也变道。李正勋一个紧急掉头，甩掉了跟踪车辆，随后在红绿灯时拦在了跟踪车前。他让跟踪的人下车，一看竟是嫖妓者，但却被他趁机逃走了。又是这个家伙。李正勋让小赵赶紧修复上次截获的嫖妓者的内存卡，小赵效率很高，内存卡中都是何娜的私密照片。李正勋确信跟踪狂就是他，一不做二不休。李正勋来到了嫖妓者的公司，说他是跟踪狂，他还不承认，狡辩说拍照是记者的工作了。李正勋说我来不是警告你，我要让你脱掉记者这身衣服。这下嫖妓者秒怂，他说我只是给跟踪狂拍点照片赚点外快，我真不是跟踪狂，不信我给你手机看。手机上虽然有聊天记录，但并不能证明他不是。见李正勋还不信，嫖妓者又爆料他曾在远处偷窥过跟踪狂，那人骑着黑色摩托，怕被人发现还把车牌给挡住了。而受害人何娜这边难得放松一下，去了一个僻静的餐厅，但却被粉丝发现了，兴奋地把见到大明星的事情发到了网上。而这条追星信息正好被骑着黑摩托的男人看见，他身后的摩托车一拧油门直冲着他撞来，何娜竟然吓得愣住了。何晶一把推开何娜，摩托车看到了李正勋，这才不甘心地离开。然而何娜却呆呆地坐在地上，脑中又出现了一段莫名的记忆。最后何晶的胳膊还受了伤，把她送进医院后，李正勋送何娜回了家。这时一个陌生电话打了进来，竟是变态男，本该被管制的人怎么出来了？나누군지아시죠？叫了起来，说那个男人真厉害，还真预料到了一切。李正勋问他那个男人是谁，变态男让他亲自来一趟，随即挂了电话。第二天李正勋马不停蹄地来找变态男，问他那个男人是谁。变态男表示他并不知道，只是通过几次信回答了他几个问题而已，而那个人还给他寄了几张照片。李正勋愤怒地问他你们究竟说了什么，可是变态男却仿佛听到了笑话，说你真的喜欢何娜。然后坐回床上，阴冷地盯着李正勋。等李正勋走后，变态男自言自语地说：但愿你能听懂我的提醒吧。鉴于已经不仅仅是拍照跟踪的事情了，何娜最终选择报警。很快，警察对何娜家进行了取证。警察问他们有怀疑的对象吗？何晶说：有一个。随后画面一转，知道何娜已经报警的嫖妓者正在删除电脑的照片，手机上的照片也是一张没留。就在他刚删除完准备走时，门口传来了敲门声，警察已经来到了门口。他从窗户中跳了出去，让警察扑了个空。他打上出租车，以为终于可以逃脱了。但就在这时，他收到了李正勋的短信，内容是今晚即将播出的揭露他的新闻原稿，让他在自首和继续当社会垃圾中自行选择，还附赠了一段录音。人证物证俱在，嫖妓者最终选择了自首。他交代，虽然他没见过跟踪狂，但在聊天中跟踪狂曾炫耀过，在何娜出道前他们就认识，何娜被拍的那个餐厅就是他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何娜自然是想不起来，但何晶却想起了两个人，一是文哲。警察问他何娜被偷袭那天为什么提前下班，文哲一脸不耐烦地说就是心情不好，找了群哥们喝酒，这就是有了不在场证据了。可是警察眼睛一瞄，看到了门口放着的摩托车头盔，他解释这只是个摆设，偶尔才会骑一下。第二个人就是导演，他说自己当时正在工作，这就是没有不在场证据。警察旁敲侧击发现他也会骑摩托车，那么会是导演吗？三人愁眉苦脸地坐在一起，期待着赶紧确定他们两个人究竟谁是跟踪狂。但也有令人高兴的事情，何娜星期三就要过生日了，他高兴地看着粉丝送的礼物，但他更期待李正勋的礼物。可是这边的李正勋却十分的苦恼，他拿出何娜和序言的照片
照片，变态男的话再次回响在耳边，所以他拒绝了何娜的生日邀请。第二天他被爸爸叫回家，把妈妈一直珍藏的盒子给了他，里面都是他儿时的玩具，但每个东西后面都有一个开心幸福的瞬间。打开妈妈的信，妈妈希望他遇到珍惜的东西要毫不犹豫地抓住，不要为别人，而是为自己幸福地活着。妈妈真是及时雨啊，现在也不用多想了，爱他就要抓住他，于是就给何娜打去了电话。수요일에시간괜찮아요저녁같이먹어요何娜终于可以如愿了。大明星刚走上车，一个头套罩在了他头上，随后一阵刺痛，何娜就晕了过去。何晶大喊拦住车，但已经错过了机会。报警后发现导演和文哲双双失联，但警方的速度也很快，很快就找到了何娜的保姆车，可是车上并没有何娜，只发现了他的手机和一个针管。先是偷走何娜的保姆车，绑架何娜，再用药物让他昏迷，可见绑匪应该计划了很久。随后警察又发现文哲当天说了谎，他并没有去喝酒。就在警察气得发疯时，失联的导演打来了电话，警察告诉李正勋，导演因为沉浸在创作中，所以没接电话。随后在排查监控时，发现绑架前文哲提前踩过点，现在可以确信绑匪必是文哲，下令全力追捕文哲。很快警察来到文哲家，没发现文哲，但却发现了大量他根本买不起的手表和奢侈品，然后在床上发现了一只耳环。经何晶确认，这就是姐姐的耳环，但已经丢失了很久。警察判定文哲应该不止一次的偷盗过何娜的财物，但是他偷盗多次都没被发现，又为什么绑架何娜呢？与此同时，何娜在一个陌生的房间醒来，她发现门被锁上了，那就从窗户出去，可是窗户也已经被栅栏封死，她知道自己被软禁了起来。一直没有何娜的消息，李正勋在车中开始头脑风暴，他突然想起今天导演送走警察后的表情，怎么和变态男那么像，不行，他要再去确认下。于是就来到了导演家，在他的信报箱中发现了一张罚单，导演明明说他一直在工作室，但怎么会出现一张那是他出去的罚单呢？李正勋赶紧将他的发现告诉警察，但警察这边刚得到文哲的消息，正准备去抓捕，怎么会理会一个外行人的推测？很快警察们便冲进了别墅，突然被数把枪指着，文哲吓得不敢动弹。警察们搜遍了整栋别墅，然而并没有找到何娜，只是从包中搜出一些何娜的财物。文哲赶紧下跪承认自己偷盗财物的事实，而何娜这边正拼命的呼救，但他不知道他被软禁的地方是何等的偏僻。这时门却被打开，进来的人竟是导演，原本来看起来很美的笑容，现在看来只有恐怖能形容。面对何娜的质问，导演若无其事地让何娜吃饭。何娜拿起餐刀想让导演放过她，但在争抢中却划伤了导演。导演瞬间脸色阴沉，抓住何娜抢走了刀，还说了句：“这种行为不像何娜你啊，你不是一直对我很亲切吗？”何娜吓得流出了眼泪，浑身颤抖。可是导演又换上了他那露出八颗牙齿的笑容，笑着退出了房间。而李正勋这边并没有坐以待毙，根据罚单的拍照地点一路寻找，终于找到了导演的车。他看向远处的别墅，突然想起这个别墅和变态男墙上的照片一模一样。为了保险起见，他看向了车里，车里的鞋是何娜的没错。李正勋赶紧给警察打去电话，让他们速来支援，然后悄悄地潜入别墅，发现导演端着食物走了下来。只见导演拿出针管插进了饮料中，这是还要给何娜下药啊？李正勋脑中立刻有了营救方案。就在导演抚摸着戒指幻想着婚礼时，别墅突然陷入了黑暗，导演以为跳闸了，一路来到电表箱旁。就在他合上闸准备离开时，埋伏多时的李正勋抡起木棍打倒了导演，随后夹杂着愤怒的棍子狠狠地打在导演身上。李正勋拿走钥匙准备去救何娜，但不讲武德的导演抄起板砖从身后拍向了李正勋，两人又扭打在一起。被打倒的李正勋被导演揪住准备拖进车库，李正勋顺势反击，反把他推进了车库，拉上卷闸门把他锁了进去，随后救出何娜，两人相拥在一起。可恶的导演最终被捕，身败名裂。你男朋友是不是也这样和你视频？手机一放就开始视频，也不管好看不好看。现在大明星教你怎样拍照最好看，一定要高举手机。也不是这么近了，高举45度角。对对对，看视频中的何娜多美。但李正勋这边啥也别说了，还是放下来吧。新晋恋人总是有说不完的话。可是就在他们聊得正开心时，女汉子何晶闯了进来，大声叫嚷着屋子怎么这么乱。何娜赶紧叫过何晶，让她看手机视频呢，多少给点面子呀。可是何晶会管这个，举起何娜的腿让李正勋看何娜上下不一的着装。다시연락할게요그래서시청자여러분안녕하십니까여아진의방구라지입니다
何娜强装优雅地挂了电话，瞬间和何军翻了脸，但一听可以去吃蛋糕又高兴了起来。但就在餐厅中，何娜突然又想起了序言，片段式的记忆不断冲击着何娜。头痛过后，何娜问何晶，你知道序言是谁吧？何晶震惊地看着姐姐，她这是想起来了吗？何晶告诉她，序言是她从小一起练舞的好朋友。但何娜却很疑惑，陪伴自己多年的好朋友她怎么会一点都不记得呢？何晶骗她是因为车祸所以丧失了部分记忆，并且继续哄骗她说序言出国了，因此才断了联系。这个解释暂时安抚了何娜。而另一边，泰恩向李正勋坦白，他一直隐瞒了一些事情。何娜在序言去世后之所以一直想结束生命，是因为사람이여기남자친구줄알고제가알려줬어요선생님。得知真相后，李正勋并没有怪何娜，反而更能深切地体会到当时陷入自责中的何娜有多么的痛苦。恰巧这时何娜打来了电话，告诉他他想起了以前的好朋友，但总觉得完全想起来可能会后悔。李正勋劝他珍惜当下，过去的事情就让他过去吧。望着何娜的家，他只想保护好他。转天何娜的新电影就要全员一起读剧本了，虽然李正勋私下给他开了小灶，但他还是很紧张。这时男朋友的作用就很大了，一句话就安慰了他紧张的心。一切很顺利，两人忙完后一起约会，但李正勋却带着穿着高跟鞋的何娜来爬山。站在高处看着夜色阑珊的城市，不禁让人心情大好。사랑한다는말이야，他想用美好的记忆填满何娜的脑子。哎呀，刚回家又想他了怎么办？보고싶다。很快何娜乔装一番来到电影院，还特意嘱咐李正勋晚点进来，但手机刚放下，李正勋就来到了身旁。빨리들어왔어요？他们这对国民情侣不禁引人侧目。李正勋告诉他不用在意，拉住他的手享受着甜蜜的约会。哪成想刚走出电影院却看到了何晶，难道是来逮何娜的吗？完蛋了，这一定会被骂呀。但看到他们，反而何晶仿佛被吓了一跳，但他很快调整好心态，开始训斥何娜，一个人出门不说一声难道不怕被拍吗？何娜也不傻呀，问他怎么知道他在这儿。何晶顺嘴就说，我也是来看电影啊。누구랑누구랑누구랑야내가혼자보러왔지누구게好了，这下同事秒变妹夫。何晶是典型的女汉子，总是一身休闲装，一伸手就能把一个大男人制服，是精通各项运动的全能选手。她的感情萌芽要从一场探病开始说起。何晶被跟踪狂撞伤住院，谁也没想到第一个来探病的是她。小赵从包中倒出一堆零食，再把沙发转过来，私人影院为 VIP 坐席就建成了。女汉子何晶喜欢看的电影也很特别，恐怖片才是她的最爱。看到恐怖片，小赵劝何晶赶紧换一个，说这对身体恢复不好。혹시뭐무서운거못보고그런건아니죠？小赵越看越害怕，就在这时一扭头，原来是何晶啊。他手臂受伤不能绑头发，小赵一看，我还是给你绑上吧，要不看着太吓人。这可是第一次有男生给他绑头发，何晶心中有了不一样的感觉。这天约着一起练柔术，小赵笑了，就你我这体格不就是让我欺负人吗？你看我都看不见你。这下小赵彻底知道了何晶的厉害。不久小赵出师了，以为自己能压制住何晶，但何晶一个翻身就制服了他。完了，心跳声怎么这么大？这就是心动的感觉吧。随后二人来吃路边摊，因为不用开车，何晶很高兴地点了酒，问小赵要什么饮料。什么？这是被鄙视了？在男人的字典里没有不行，只有嘴硬。为了显示自己能喝，还特意选了大杯。不过多久，这是什么事儿啊？1米8的大男人要让一个1米6的女生背回家。不过我着实佩服何晶，竟能背得动。何晶发誓再也不和他一起喝酒。这天小赵撒娇说身体不舒服，何晶正准备去看他，走着走着看到小赵和他前女友在一起，何晶赶紧躲起来吃瓜。原来是前女友来求复合，竟还从后面抱住了小赵。欧梦，这是啥呀？看到正精彩的时刻，保安来了，看着鬼鬼祟祟的何晶，问他是干什么的。何晶扭着脸说是这里的住户，他恨不得自己会瞬移赶紧消失，然而却被小赵看到了。何晶尴尬的想要离开，可是却被小赵一把拉住。小赵说往哪儿走，不是来看我的吗？何晶说不，我只是路过。啥路过？前女友的事儿被打断肯定不高兴，问这个女人是谁。何晶不敢看小赵，解释说他们是同事，但小赵却深情地看着他说何晶是很重要的人，然后把前女友撵走了。何晶让他赶紧去追啊。저좋아하는사람생겼거든요。아니언제？小赵宠溺一笑，아나구나。
回到家中的何晶还是不敢相信他被表白了，现在他的小脑袋瓜是沸水煮豆腐，全是豆腐脑啊。这时小赵的短信来了，우리오늘부터1일입니다。蹦上床再看看，打了半天字儿，只发了个嗯。这天他们偷偷约会，竟被姐姐和准姐夫撞见了，于是两人约会变四人约会。在洗手间里，何娜像老妈子般感慨何晶真是长大了啊。然而从不化妆的何晶却对她手中的粉饼感兴趣，何娜边给她擦边说，완벽해오늘뽀뽀카기야이미。回到桌子上，小赵插起蛋糕给何晶，何娜撇了撇李正勋，而李正勋正不屑地翻着白眼，扭头才发现何娜的眼神，问怎么了，我脸上有东西，小赵赶紧给他提示，何娜也递了个眼神，这个理工男才知道啥意思。李正勋插起一块蛋糕递了过去，我敢说这口蛋糕一定是女明星吃过的最好吃的蛋糕。这个老头是个坏人，竟不让李正勋谈恋爱。由于李正勋患有超长记忆综合症，所以他一旦爱上一个人就不会忘记，但现在他却和何娜谈起了恋爱。你会说谈恋爱有什么的呀，这很重要，因为这样挡了程赫的财路。程赫研究了李正勋25年，他觉得这么奇特的病人是个很好的素材，于是就把他的故事写成了书，打算卖给报社。然而李正勋却在这时谈起了恋爱，这违背了他书中的人设啊，这可不行。所以程赫想了个邪恶计划，很快他把何娜约了出来，先是伪善地祝福他们的恋情，然后在不经意间爆出李正勋的初恋是被跟踪狂杀害的。见何娜很震惊，再添一把火，拿李正勋的病情说事儿，因为他什么都不会忘记，所以初恋在他心中的地位十分重要。紧接着又告诉何娜，初恋去世后李正勋是如何的伤心欲绝。不仅如此，最后再来个重磅炸弹，说出了初恋的名字叫序言。什么序言？何娜回想起李正勋第一次拒绝自己是因为他的初恋，而且也问过自己是否认识序言，被跟踪狂威胁拼命保护自己，理由竟也是因为初恋的经历。一时间何娜觉得自己只是个替代品。这边程赫刚做完妖，那边变态男也出了幺蛾子，他拿起输液架砸碎了窗户，捡起一块玻璃割伤了自己。随后得到消息的程赫觉得这是个好机会，他来到病房，可是变态男根本不搭理他，但听他问起李正勋和序言还有何娜的故事，变态男终于有了反应，说你把我扶起来吧。程赫看他被靠在床上，觉得不会有什么危险，然而变态男却拿着偷来的剪刀挟持了他，最终逃出了医院。这边满怀心事的何娜给李正勋打去了电话，原本还在怀疑自己是替代品的何娜听到李正勋满是关怀的话语，他确信这个男人是真心爱自己的，但李正勋这边却被变态男逃跑的消息给惊到了。就在这时，一个陌生的视频电话打了过来。야유아진씨생각보다인기되게많다。他去找何娜干什么？他来到何娜面前，摘下口罩。나기억안나요？何娜摇了摇头。你랑만나고있는사람입니다。是他，是他骗走了舞蹈师的密码。痛苦的记忆让何娜晕了过去，再次醒来的何娜拔掉针头就往外走，她要去一个地方，一个8年前就应该来的地方。她不停地说着对不起，她怎么就忘记了序言了呢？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程赫却悄悄地叫来泰恩，让他秘密观察李正勋和何娜身边即将会发生什么事情。这个坏老头为了看事态会如何发展，以便给自己积攒素材，竟对警察隐瞒了变态男逃走的目的。泰恩对父亲的所作所为愤怒至极，于是放下狠话，要是李正勋他们出了事儿，一定不会放过他。画面一转，何娜从何晶手中要来了他和序言相关的东西，回忆着两人以前的美好。这时担心何娜的李正勋来到了何娜的家，何娜问他的初恋是自己的朋友，他一早就知道了吧。李正勋说自己不是有意隐瞒，只是不确定该不该说。何娜终于知道他为什么当初不断地拒绝自己。李正勋尽量地安抚何娜，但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他要拿起言论武器逼变态男出现。在新闻中他痛斥变态男以前所犯罪行，让民众提供线索一起抓捕变态男。直播间内李正勋言辞激励，直播间外电话声接连不断，一时间通缉变态男的消息铺天盖地。然而还是晚了一步，变态男看到新闻后逃走了。女人恢复了记忆，发现自己竟和去世闺蜜的男朋友谈起了恋爱，于是就和李正勋提出了分手。李正勋让何娜不要自责，真正的坏人是变态男，但何娜还是不能原谅自己。李正勋一把拉住她，何娜转过身认真地看着李正勋，尽管她十分不舍得，但她还是说出了对不起。接下来何娜就变成了工作机器，她想用工作来忘记李正勋，不论是她的电话
还是他饱含思念的信息都石沉了大海。这天泰恩约来何娜，他告诉何娜他曾试图劝说李正勋和他分手，但李正勋却说即便回忆会让他们很痛苦，他也想陪在何娜身边。泰恩鼓励何娜接受李正勋的爱，还在犹豫的何娜回到了家，他不知道李正勋在远处正看着他。然而何娜依旧把全部精力放在了工作上，可是这天因为制片方的原因电影取消了拍摄。回想起他为了剧本和李正勋排练的往事，难道老天也让自己和他一刀两断吗？于是他收起了李正勋送给他的礼物，把他们扔到了垃圾桶旁，随后连手机都没拿，人就消失了。得知何娜失踪的李正勋找遍了他们曾经去过的所有地方，直到深夜天空下起了雨，李正勋才在他家附近找到了何娜。脆弱的何娜终于说出了内心的真实想法。내가먼저작별인사해놓고이렇게보고싶어미치겠는데그냥앵커님옆에있으면안돼요？答案还用说，一定是能啊。李正勋紧紧抱住了何娜，他把何娜带回了家，让她换下身上的湿衣服。但何娜这时又反悔了，说刚才说的都是废话不算数，打算顶着雨离开。李正勋说，我当你刚才说了废话，但怎么也要换了衣服吃点东西再走吧。何娜只好换了衣服，出来后看到李正勋还穿着湿衣服在给自己盛饭。何娜让他去换衣服，李正勋却说怕他换衣服时何娜走掉，得到他不会离开的承诺，李正勋才换了衣服。不久他把何娜送回家，分别前李正勋郑重地向他表态，他不能失去何娜，那个坏人由他当。转天一大早他就堵在何娜家门口，非要取走昨天何娜穿的衣服，其实这只是为了见何娜的一个借口罢了。临走时又是一阵嘘寒问暖，但不久何晶找到了他。李正勋还有点紧张，以为他是来劝说他们分手的，没想到何晶却告诉他姐姐一直很爱他，让他不要和姐姐分手。这下李正勋心里有了底，有了何晶这个小帮手，他对挽回何娜就更有信心了。很快契机就来了，这天何娜参加了一个公益广告，李正勋也收到了邀请。导演现场灵光一闪，让他们二人拍一组情侣宣传片段，天赐良机啊！李正勋立马答应，何晶没等何娜开口也立刻替他答应了下来。身穿白衬衫牛仔裤，干净又清爽，再加上有儿有女的造型，真像一家人啊。回到家中收到李正勋分享过来的照片，何娜又不禁想起了李正勋。而这时的李正勋正和警方在一起，他们发现了变态男的消息，但还是被他逃走了。然而李正勋刚回到家就接到了变态男的电话。서연이와나와의영원한사랑。李正勋立马反应过来他要做什么，但当他来到这里时发现旭妍的骨灰已经被拿走了。没错，就在刚刚变态男拿起锤子砸碎了玻璃拿走了骨灰。依李正勋对变态男的了解，他已经猜到了他下一步会去哪，但他还是在出发前给何晶打去了电话，让他无论如何一定陪在何娜身边，确保何娜的安全。然后就来到8年前旭妍出事的天台，果然看到了旭妍的骨灰。变态男突然冲了出来，划伤了李正勋。听到警察的敲门声，他又向李正勋刺了一刀。就在他还想伤害李正勋时，警察冲了上来，他甩开李正勋，拿刀指着警察，见警察渐渐靠近，竟把刀架在了自己的脖子上，慢慢退到长椅上。身受重伤的李正勋被及时送进医院，等他睁开眼睛时看到了他朝思暮想的何娜，然而他竟以为自己在做梦，发现是真的何娜后，他拉住何娜的手再也不想放开。而变态男并没有死，他从脖子以下都没有了知觉，而且由于脑部出血也丧失了语言功能，也许让他这样不生不死才是最大的惩罚吧。看完变态男，李正勋来到了天台上，看到找他的何娜，李正勋使出了一哭二闹三上吊的闹子绝招，何娜要是不答应复合他就不回避病房，何娜只好听从本心向他认了输。第二天李正勋在提心吊胆中享受了大明星的刮胡子服务，医院里两人甜蜜地谈着恋爱，但在外面发生了很多事情。泰恩背着程赫来到了他的办公室，从助理那里打探出程赫最近忙于写书，等助理一走，泰恩立刻开始寻找程赫的手稿，打开一看里面的主人公竟是李正勋。这时程赫走了进来，泰恩问程赫为什么把别人的隐私写出来，而程赫不以为耻反以为荣，觉得自己研究了25年出个书赚点钱怎么了？泰恩气得都说不出话来，程赫还不依不饶，说李正勋这种病人就应该一直在痛苦中，还谈什么恋爱啊？何娜的事情他已经替李正勋解决了，父亲竟如此卑劣，泰恩立刻撕了程赫的书，他对父亲失望至极，劝程赫立刻住手，否则后果自负。泰恩确实不是在吓唬程赫，他立马找到报社，让主编立刻停止出版这本书，因为程赫从他那里盗取了病人资料，如果报社仍强行出版，他会立刻把他们告上法庭。被吓坏的
主编，立刻给陈赫打去电话。然而陈赫只说了声知道了。不久身体痊愈可以上班的李正勋刚走进办公楼，记者们立刻把他围堵在中间，问他书中的超忆症病人是他吗？李正勋一脸茫然，不知如何回答。还好保安赶来把他护送进了办公区，但一个人大声叫住了他，竟是朴记者。他用毒蛇般的眼神看着李正勋，说他要爆料一个超级独家新闻。见到局长后，李正勋才知道了书的事情，而泰恩真如他所说举报了父亲陈赫，然后又找到李正勋向他道歉。但李正勋认为这不是他的错，自己的病大家早晚都会知道。当他下播后，女友何娜来找他，带来了有点像海豚的香蕉，能看出爱心形状的草莓，还有断了兔子耳朵的苹果。见何娜如此精心准备水果，李正勋猜何娜一定是怕他心里难受，是来安慰他的。得知李正勋状态还不错，两人放松地躺在草坪上，期待着未来的美好生活。但不安分的朴记者为了博多流量竟开启了直播，在网上实锤书中的主人公就是李正勋，还爆料他的前女友和何娜是闺蜜。一时间大家开始纷纷揣测，有人认为李正勋很可怜，但更多的人认为在序言去世之前，李正勋和何娜可能就有一腿。于是何娜的工作也受到了影响，被取消了各种采访，甚至记者们都堵到了家门口。面对记者们各种犀利的问题，何娜不知道怎么回答。还好李正勋及时出现，像骑士一般把何娜护送回了家，而记者们被何晶强硬地挡在了门外。本以为两人会很苦恼，但没想到何娜指使李正勋偷拿出何晶藏起的零食，开启了零食派对。心情丝毫没有受到影响的二人相约一起坚持下去，要永远在一起。然而事情总是事与愿违，男人正幸福地吃着烤肠，突然一个垃圾桶扣在了他的头上，顿时满屏的酸臭味，要多酸爽有多酸爽。要说也是他活该，他开直播爆料李正勋的隐私，还引导网民把何娜说成了第三者，而这个整他的人竟是文哲。没错，是文哲。何娜已经原谅了他，并让他再次回到了工作室。本以为网民会很快忘记李正勋和何娜的新闻，但投资商和导演们却很现实，见风向不好立刻纷纷解约。没办法，社长建议何娜去美国发展，而李正勋这边也受到了影响。李正勋听说局长顶着压力就是不肯把他换下来，马上就要被撤职。他做完最后一场直播后向局长递交了辞呈。晚上他给何娜打去了电话，告诉他自己辞职的消息。何娜谎称自己的工作并没有受到影响，但他却一夜没睡。他知道当记者是李正勋从小的梦想，但他却为了保全他们的爱情毫不犹豫地辞职了。他在想自己是不是太自私了。何娜决定去美国，随后李正勋得知何娜要走的消息，把他约了出来。이게맞아요게요우리就这样，一对恋人在网络暴力中分手了。两年后，毒舌主播变成了毒舌记者，心中有愧的人看到他都会心中打颤。他语言依旧那样犀利，把这些社会人渣都送进了该去的地方。这天，局长又请他吃了顿鸿门宴。부탁좀하자안먹었지요请他再次回去当主播。在局长的苦苦哀求下，他最终同意了。在回家的路上，他突然看到对面车中的女人何娜回来了。他以为何娜没看见他，其实何娜早看见了他，只是不知道怎么去面对他。但晚上何娜还是偷看了李正勋的新闻，自己喜欢的男人还是那么帅。第二天李正勋在书店找书，不经意间仿佛看到了何娜。他跟着他穿过一个个书架，但一看竟不是何娜。就在他转过身来，何娜却站在了他的身后，四目相对，都难以置信地看着对方。两人寒暄了几句，这时电话声打断了对话，粉丝们也发现了何娜。他立刻离开了书店，但当他走出来时，觉得自己不能再错过这次机会，掉头又找了回去。而李正勋也追了出来，就这样韩剧的经典戏码，你找我我找你谁也找不到谁又上演了。李正勋给何娜打去电话，但号码早已被何娜注销了，他只好失望地回家。这时却和出租车发生了刮蹭事件，没想到从车上下来的竟是何娜。这就是命啊，李正勋把何娜送回家，竟抱怨怎么这么快就到了。下车后两人都想复合，但又不知怎样开口，真着急，是爷们儿就上啊。하진씨가물었죠잘지냈냐고저도후회했어요两人终于又在一起了，既然已经和好，当然少不了要去约会。何娜冲下楼接了两大箱子快递，她要和李正勋去野营，全部装车，再戴上帅气的眼镜，装备就位，准备出发。但这时天公不作美，却下起了雨。방울이좀떨어진것같은데이제많이오는것같은데但这也阻挡不了他们要去野营的决心，于是就在家里支起了帐篷，坐在沙发上看着电影，爱人就在身边，这应该是情侣们最幸福的瞬间吧。全剧中感谢一直追到现在的小伙伴，点赞留个纪念吧。